第241章我是谁？探索一圈，没有其他发现的克莱恩回到了那座石柱支撑起的古老宫殿内。他坐至青铜长桌最上首，半闭眼睛，检视起自身灵性的增长与可以拉入成员的数量的对比。算上之前未负担的，大致还能拉入4位新成员，不过暂时没有目标。克莱恩摇头自语，不再停留，返回了现实世界，为美好的晚餐而忙碌。切土豆、焯牛肉、下洋葱，翻炒一阵，撒入白糖、胡椒粒等调味品后，克莱恩将预备好的热水倒进炖锅内，盖上盖子，调小了火焰。不得不说，魔术师操纵火焰的能力简直是厨房好帮手。自从有了它，我的厨艺明显提升。要是没有失控，没有怪物，没有搜查，没有邪神，大家都致力于这么无公害的应用能力，世界就和平了，美好了。克莱恩感叹一句，离开厨房，进入客厅。煤气壁灯的光芒洒出，本打算翻杂志等待时机下土豆与胡萝卜块，并放入适量盐分的克莱恩却不由自主地思考起该怎么扮演无面人的问题。今早刚醒，灵性彻底稳定下来，我就发现体内的无面人魔药虽然没出现消化的迹象，但却和我有了某种程度上的契合，这是之前占卜家、小丑、魔术师药剂服食后从未有过的现象。想到这里，克莱恩抬头望了眼凸肚窗，因为外界天色已暗，他变得像是一面镜子，忠实地映照出了黑发褐瞳、嘴边留有胡须、戴着金边眼镜的夏洛克·莫里亚蒂形象。克莱恩若有所思地点了下头，这也许是因为我一直在扮演克莱恩·莫雷蒂。从某种意义上来讲，夏洛克·莫里亚蒂只是克莱恩的伪装，并非另外的人。虽然有接收许多记忆碎片，拥有了原本的一些感情，但本质上我依然是意识来客，地球键盘强者周明瑞。这近5个月里，经历了太多的事情，有的时候我甚至会认为我就是克莱恩·莫雷蒂。蓦然之中，一个个想法在克莱恩脑海闪过，让他有了不少明悟。然而，我始终是披着克莱恩·莫雷蒂皮的周明瑞，始终没有放弃回去的打算。他缓慢闭住眼睛，在睁开时，凸肚窗上映照的人影已然有了变化。那是眸子深棕、黑发较短的年轻男子，五官没什么特色，长得还算斯文，但眼袋明显，下巴已出现双层的前罩。这就是来自地球的周明瑞。好久不见，克莱恩暗叹一声，抬起双手揉了揉脸孔。等他放下双臂，他已然变回了夏洛克·莫里亚蒂的样子。经过这么一番沉思和调整，他莫名觉得灵性与魔药之间少了许多隔阂，有缓缓交融的迹象。难怪密偶大师罗萨哥的老师，也许是老师，会说你能假扮成任何人，但你只能是你自己。这应该就是无面人扮演法的核心守则，一旦遗忘了这点，就很容易在不断变化中迷失自己，最终成为怪物。克莱恩回想之前通灵得到的收获，有所恍然。他敲起右腿，往后一靠，迅速有了未来一段时间的安排，摸索和总结出无面人具体的扮演守则。在贝克兰德的非凡者圈子里，在塔罗会上搜集美人鱼相关的情报，为出海完成仪式做好准备。直接或间接拿到太阳神官魔药配方，帮助小太阳晋升为序列7。有资格获得去除非凡特性内失控者精神污染的办法，但也不能完全寄希望于小太阳，本身也要尝试搜集。心情逐渐沉淀的克莱恩打了个响指，让厨房内的炉火又小了一些，牛肉的香味开始弥漫。就在这个时候，他听见了门铃被拉响的声音。来访者是于尔根律师。哪怕小雨淅淅沥沥，地面湿漉有水，于尔根依然穿得一丝不苟，甚至佩戴了树脂硬领。有什么事情吗？克莱恩和对方已相当熟悉，没做寒暄，直接问道。于尔根收起黑色的雨伞，拍了拍双排扣长礼服上的些许水珠道：夏洛克，我下周周一就要离开贝克兰德，和我奶奶一起去南方度假。那里温暖的环境和干净的空气很适合他，这是非常好的事情。克莱恩主动做出推理，笑着问道：你是想让我短暂领养布罗迪？于尔根严肃摇头，我奶奶舍不得和布罗迪分开，坚持要带上他。我询问过了，只要放入笼子，买一张全额的票，他也能上蒸汽列车，但必须时刻注意清理笼子，不能污染上面的空气。事实上，3等车厢内的味道足以压过猫屎的臭气。克莱恩轻笑道：布罗迪应该很不乐意出门吧？但他更舍不得我奶奶。于尔根回应道。他按了按帽子，转而说道：我是来通知你一声，如果这段时间需要保释和处理法律纠纷。
你可以找我的同事，这是他的名片，我已经和他沟通好了，他今年不会离开贝克兰德真职业啊，还专门考虑了这个问题。不过，我暂时应该不需要了，我现在是机械之星的线人，一般情况下不会被抓进警察局。克莱恩微笑道谢，接过名片，塞入了衣兜里。约尔根没有聊天和进门的想法，当即抬手道：“我还要去拜访别的客户。夏洛克，明天见，不，明年见，那我必须提前说一声了。你们一家新年快乐。”克莱恩笑着挥手，目送约尔根律师撑伞离去。克莱恩关上房门，坐回了客厅。此时此刻，除了厨房内滋滋舔舐锅底的火焰，房间内再没有别的声音，安静到克莱恩都能听见远处马车行驶的动静。他缓慢地环顾一圈，看见了茶几、合同、橱柜、钢笔、瓷杯、餐桌、椅子和墙壁。收回目光，克莱恩往后靠住沙发的背部，望着窗外的黑夜和黑夜里散发氤氲光芒的煤气路灯，在深沉的阴冷和寂静里叹息了一声：新年啊！闪电逐渐平复，黑暗变成了大地的主宰。白银城的探索小队经过不长但也不短的跋涉和零零星星的战斗，终于抵达了目的地。借助兽皮灯笼无法及远的光芒，戴里克伯格看到了几乎完全坍塌的城墙，看到了破烂却连杂草都没有一根的街道。街道的两侧，房屋大半塌陷，只有少数还勉强支撑，但表面全都斑驳，充满时光的尘埃。那以白和蓝为主基调的涂层，那不同于白银城的尖顶建筑结构，也都已经灰暗，让人难以想象它们原本的样子。不过，戴里克能借此窥探出这座城市的曾经，他肯定经历过漫长的岁月，有着相当多的居民，在深暗的年代里发展出了属于自身的文明。这里的人类服食魔药，修葺建筑，保卫城墙，5、6个或者更多的翼队向外探索，狩猎怪物，寻找生存所必需的资源。他们会在短暂的安定里庆祝，会祭祀神灵，渴求得到回应，会诞生下一代，让希望得以延续。然而，他们最终泯灭在了黑暗里，失去了所有的声音，只剩下一座废墟。这废墟就像是巨大的坟墓，埋葬了一个艰难求存却黯然消失的文明。猎魔者科林环顾一圈，脸色有些沉凝，就像看见了白银城的未来。他指着前面道：“其他地方已经清理完毕。”那座神庙在城市最中央，探索小队略有散开，但依然保持着足够的秩序，没有放松对周围的戒备。穿过一处又一处不知毁灭了多久的废墟，走过一条又一条安静到让人躁狂的街道，戴里克终于看见了一个纯粹由人工堆成的宽广高台。高台之上有一座半坍塌的建筑，它与白银城的神庙异常相像，都是石柱撑起穹顶，拱券营造大门，和这里其他建筑的风格完全不同，果然是后来改姓的堕落造物主。戴里克刚闪过这么一个想法，队伍里的4盏灯笼就同时熄灭了。豁然之间，整个探索小队陷入了纯粹的黑暗里，天空没有闪电，地面失去烛火，周围人类的呼吸声也仿佛一下不见了。戴里克的身体瞬间紧绷，只觉黑暗里似乎有某个怪物伸出了舌头，试探着在舔自己的头皮，但他的灵感却告诉他，并没有实际的东西出现。这个时候，他耳畔响起了一道稚嫩无助、惶恐干涩的嗓音，那是一个小孩在低语：“救救我！救救我！”戴里克一时呆住，不知该做什么反应，但瞬息之间，他的眼前就出现了一点点闪着微光的粉尘。那些粉尘相继炸开，燃起一抹抹银白的光芒，照亮了周围区域。科林盯着戴里克，沉下嗓音道：“你在想什么？”戴里克顿时清醒，羞愧地交握双手，抵于嘴鼻前，如在祈祷。他的身上当即荡出一道道颇为明净的光芒，让四周的黑暗无声退去。其他队员抓紧时间，重新弄燃了蜡烛。因为猎魔者反应及时，这一次并没有队员失踪，也没有多出新的成员。科林将目光从戴里克身上收回，望向高台上半坍塌的神庙，郑重说道：“现在开始，不能有任何疏忽，将戒备提到最高。”第242章求救者。半坍塌的神庙内只有几根石柱还算完好，共同支撑起了小半个主厅。主厅的最前方有一座布满裂痕的圣坛，圣坛的中央竖立着一个漆黑的巨大的十字架，十字架之上挂着一个倒吊的赤裸男子，他的脚踝，他的大腿，他的身体有明显的锈色铁钉露出，
并伴随鲜红的血迹。戴里克清楚的知道这是堕落造物主的神像，但还是忍不住下垂视线，打量起目标的脸孔。他看见神像的面部、鼻子、嘴巴、耳朵等都较为模糊，唯有眼睛雕刻的异常清晰。堕落造物主紧紧闭着眼睛，仿佛在承受着罪责和痛苦。移开你们的眼睛，不要研究邪神的雕像。猎魔者科林沉声提醒了一句。是。首席阁下几位探索小队队员连忙收回了视线。今天之前，虽然白银城在历次探索里发现了不少被毁灭的城市，找到了一些指向邪神的文字记载，但大部分居民都未见过所谓的邪神雕像。神庙在地面剩余的部分并不宽阔，探索小队很快就以2、3人一组的形式分头检查完毕，未发现任何异常。6人议事团首席科林见状，斟酌了几秒钟道：前往地下说话的同时，他唰地抽出了背负的双剑之一，并往上涂抹了泛着银灰光彩的油膏。紧接着，他取下腰间皮带暗格里装着的一个金属小瓶，拔下塞子，咕噜喝掉了里面的药剂。这个瞬间，戴里克觉得首席浅蓝色的眼眸似乎变得亮了一些。探索小队队员们相继做好了最慎重的准备，在4盏兽皮灯笼的照明下，沿着神像左侧的阶梯，一步一步往地下区域行进。戴里克轮换到了提灯笼的位置，走在左前方，小心翼翼地深入黑暗。他听见自己和同伴们的脚步声纵石质的台阶表面往外荡开，产生了悠远空旷的回音。这回音没受到任何干扰，昭示着下方的绝对安静。可在各个探索小队队员的心里，它就像敲门声，在试图打开一个埋葬了不知道多少年的隐秘，而这就让他们的精神不得不高度紧绷。不知走了多久，戴里克终于看见前方的道路变得平坦，也看到了被污染的达克瑞金斯描述的新发现的壁画。那些壁画大片大片的存在于两侧的墙上，简单递上了些颜色，显得古老、沧桑、暗淡。戴里克随意瞄了一眼，就被其中一幅壁画吸引了目光。左前方的墙上，洁白的十字架屹立于最中央，周围是海水般的黑色，淹没了许多挣扎着伸出手臂的人类。十字架上是倒吊着的堕落造物主，生锈的铁钉，血色的污迹与外界的神像没有区别，但在这幅壁画里，堕落造物主正承受着黑色的侵蚀，以至于十字架的洁白都有部分地方变得漆黑。除此之外，十字架支撑着一片朦胧的大地，无数人类在向堕落造物主跪地祈祷。画面的四周，黑暗最深处的地方，则藏有6道邪神一样的身影。左上角是一个穿着黑色古典长裙的女郎，她的衣物层叠却不繁复，镶嵌着星星般的诸多辉芒。她的身体较为虚化，有往外荡出涟漪的迹象，她的脸庞模糊不清，似乎戴着一张没有五官的面具。她的周围黑暗呈涌动的状态，一只只诡异的眼睛若隐若现。正上方是一个套着纯白长袍的年轻男性，他的脸部被涂成了纯粹的金色，长出了一根根光芒般的触须。他的双手分别握着腐绿色的书籍和光辉凝聚成的长矛，胸前与背心颠倒了位置。右上角是手持3叉戟的怪物，它长着章鱼般的脑袋，眼睛圆睁，身缠闪电，无数鸟类的羽毛组成了它的披风，黑暗变成波浪，拖住了它的双脚。右下方是一位丰腴柔美的女士，她的胸口高高鼓起，赤裸在衣外，她的怀里抱着一个脸部腐烂的婴儿，她的脚下是黑色的麦穗，蠕动着肉块的泉水，流着浓液的草药和狂乱交配的动物。正下方是戴着兜帽，露出嘴巴、皱纹和白色胡须的老者，这老者拿着翻开的书册，上方有一只象征全知的眼睛。乍一看来，这老者最为正常，可他嘴角勾勒出的微笑却有种难以名状的邪意。左下角是穿着破败盔甲的巨人战士，他杵着长剑，坐于王座，背景是凄凉的黄昏。这幅壁画的意思是，大灾变来临，邪神们从深渊里爬出。堕落造物主为了拯救世人，承受了绝大部分罪责和痛苦，并因此出现象征被侵蚀、形象有改变的情况。可是，我认为他才是最大的那个邪神。戴里克提着兽皮灯笼，边走边看墙上的壁画，发现与达克瑞金斯的描述基本一致，核心主题是所在的区域没有被神抛弃，反而受到了造物主的庇佑，在末日之中维持着文明。当然，达克瑞金斯之前只是简略一提，远没有壁画本身呈现的内容详细。整个过程里，戴里克并没有放松自身的戒备，受之前傻住的教训，
他始终提防着意外的发生，做好了第一时间应对的准备。昏黄暗淡的烛光中，探索小队穿过一条条走廊，一处处厅堂，一个个房间，深入着神庙的地下区域。忽然，他们的前方出现了一扇半打开的灰石大门，大门的外面长着一丛丛蘑菇状的美丽事物，它们巴掌大小，柄把洁白，伞盖鲜红，晶莹里点缀着一个个暗金色的斑点。一看到这些蘑菇，探索小队的队员们就涌现出强烈的食欲，只想冲过去拔下一株塞入口里。咕噜咕噜，不少人吞咽起了唾沫。不过能进入探索小队的人大部分都拥有丰富的经验和较为不错的序列，在事前得到过提醒的情况下，当即有人站了出来，低声说道：那是腐烂的血肉和带毛的头皮。戴里克认识这位队友，知道他叫约书亚，有一件在某次探索里获得并成功兑换下来的神奇物品。约书亚伸出戴着赤红手套的左掌，对准了大门，流光一闪，熊熊燃烧着的火球飞快成型，射了出去，正中那些异常诱人的蘑菇。轰隆，大地轻微震颤，焰浪向着四周扩散了2米。等到火光平息，那些蘑菇已全部消失，只留下星星点点的肉块和血迹，看得之前险些控制不住自身的非凡者一阵恶心。猎魔者科林并未干涉队员们的行动，安静的在旁边看着，时不时点一下头。怎么会有血肉毛发变成的蘑菇？哪里来的血肉和毛发？约书亚收回左掌，疑惑自语了一句。另一位队员大胆猜测道：这座城市原本的居民，有可能，也许他们的死亡就是变成了纯粹的血肉和毛发。戴里克在心里表示了赞同。略作讨论，探索小队又分成几组，清理起灰石大门外的厅房。做完这一切，他们重新集结，缓慢通过了那扇大门，时刻准备着战斗。大门之后是一处祭坛般的地方，四周光芒难以照到的区域深沉幽暗，不知藏有什么。而在祭台上方，同样竖立着漆黑的十字架和倒吊的堕落造物主。提着兽皮灯笼的戴里克离得最近，本能扫了一眼，他的目光突然愣住，因为他发现这里的堕落造物主神像与外界有所不同。他的眼睛是睁开的，血色的眼白，黑色的眸子，就像有生命般直视着前方的闯入者。哒哒哒，戴里克听到了牙齿碰撞的声音。他原本以为这来自哪位队员，但很快就明白过来，在颤抖的是自己。虽然他对邪神的危害了解的不够多，但这一刻却本能的在牙关打颤。哒哒哒，他的队友们也有了类似的反应。就在这时，一点粉末飘起，猎魔人科林握了下拳头。轰隆，雷霆之声回荡，戴里克等人猛地清醒过来，摆脱了之前噩梦般的状态。他们还未来得及审视四周，祭台背后忽地传出飘忽的哭泣声，呜呜呜呜呜呜，让人牙酸的安静里，猎魔者科林不慌不忙地命令道：戴里克、约书亚，你们绕过去看一下。戴里克身体有些发冷的提着兽皮灯笼，握着飓风之斧，和约书亚一起缓步绕向了祭坛的背后。随着黑暗逐渐被光芒驱散，他们看见祭台的后方蜷缩着一道黑影，在前2步，黑影呈现出了他原本的样子。那是一个7、8岁的小孩，黄发柔顺贴服，他闭了下眼睛，似乎有些不适应光亮，嘴里则激动地喊道：救救我，救救我！戴里克瞳孔一缩，想到了之前在纯粹黑暗里听见的求救声，下意识就抬起了飓风之斧。这时，已来到他们旁边的猎魔者科林上前一步，凝重问道：你是谁？那小孩停止求救，回忆般说道：我叫杰克。用过晚餐，克莱恩穿好外套，戴上帽子，准备出门。他要去找沙伦小姐，解决某位从男爵挖地道的问题，并顺便询问美人鱼的线索，力求在夏洛克·莫里亚蒂侦探南下度假前完成这件事情。第243章扮鬼。勇敢者酒吧外，一辆出租马车轻快驶过，车厢内戴着半高丝绸礼帽的克莱恩和依旧一身黑色哥特式宫廷长裙的沙伦相对而坐。望着前保镖小姐没什么表情的苍白脸庞，克莱恩实在无从寒暄，只能直奔主题。我已经做好准备了。序列6无面人虽然只为他带来了一种非凡能力，但他之前具备的那些也都有明显提升，实力因此得到极大增强，这就是最好的准备。而无面人本身的能力，在某些场合、某些情况下堪称神迹，比如被人追杀时，比如
想要潜入时，克莱恩忍不住在心里展开了畅想。沙伦安静听完，简洁开口道：“今晚。”他尾音略有上扬，以表示自己在询问。如果你没有问题，那我也没有问题。克莱恩早有准备的回应。好，沙伦点了下头。场面短暂安静了几秒，克莱恩斟酌着再问：“你有听说过美人鱼的事情吗？知道哪里能遇到这种传说里的生物吗？”沙伦蓝眸一眨不眨的看着克莱恩，就像变身成了真正的人偶。隔了一阵，他没有情绪起伏地说道：“人类足迹能够抵达的地方，已经没有美人鱼出没，只有加尔加斯群岛的渔夫们才会在捕猎白尾鲸的远航里。渔风暴中偶尔听见美人鱼的歌声。加尔加斯群岛位于苏尼亚海深处，是人类在这片海洋上最远的殖民点，以精油、精肉等产品为特色。不知道这传闻是真的还是假的？”克莱恩轻轻颔首：“我明白了。”夜里的钟声安静荡开，就像来自极为遥远的地方。威廉姆斯街中部有一座废弃的小教堂，枯萎的藤蔓爬满了墙壁，灰色的石头落得到处都是。小教堂内部，粪便与杂物交错，石堆和枯草相间。半坍塌的角落里，一个身穿黑色紧身衣物的中年男子搬开掩藏洞口的石头，携带着挖掘工具、照明器物和运土筐兜，小心又亢奋地钻入了地道内。他两鬓斑白，眼袋浮肿，正是被外界认为有精神方面疾病的拉夫特庞德从男爵隐藏起来的第4纪图铎家族后裔。这位总是和高级映照女郎纠缠不清的纨绔子弟，此时表情郑重，眼睛发亮，完全看不出来有沉迷于酒色的迹象。他以手肘之地飞快往斜下方爬着，就好像地道的尽头藏有他这一生最大也是唯一的希望。没过多久，他触碰到了前方的潮湿泥土和冰冷石头，这没有熄灭拉夫特庞德的热情。他重复起了一段时间来已熟练至极点的动作，挖着、搬着、运着。忽然，他前方一空，出现了一座黑沉的地下宫殿。拉夫特庞德的表情顿时激动到癫狂，他猛地向前一探，抓射起了一枚黑铁文章。那文章之上有一只握着权杖的手，看得拉夫特庞德眼睛放光，如在燃烧。他刚把那黑铁文章带到胸口，眼前的一切就已豁然破碎。他还在狭小不规则的地道内，前方依旧是潮湿的泥土和冰冷的石头。不，除此之外，还有一个人在那里静静地看着他。那是没有眼睛、没有鼻子、没有嘴巴、没有眉毛、没有耳朵的人。拉夫特庞德瞳孔一缩，只觉麻痹之意从腰部以下升起，沿着脊椎直窜后脑。他想都没想，当即丢下所有的器物，疯狂向后退去。他的双肘啪啪撞着地面，撞得血肉模糊，却感觉不到一点疼痛。终于，拉夫特庞德离开了地道，回到了废弃的小教堂内。因为马灯丢失，此时的他只能看到深沉的黑暗和笼罩于边缘的暗淡绯红。突然，攀爬于墙上的枯萎藤蔓如蛇摇晃，一道身影从黑夜里走了出来。他穿着哥特式宫廷长裙，戴着黑色小巧软帽，有一张苍白到近乎透明的脸孔和不像人类的淡金头发、蓝色眼眸。拉夫特庞德险些大喊，这样的环境里出现这样的女子，和民俗传说中的鬼故事毫无区别。大，他连退几步，险些被石头绊倒。就在这时，他似乎想起了什么事情，一下压住了恐惧的情绪，露出忐忑与希望交织、兴奋与期待共现的表情。你是地下宫殿内那个恶灵？是，一定是你。从男爵阁下，你好像误会了什么事情。无面人克莱恩从地道内钻出，悄然站立于阴影里。他和沙伦的计划原本是装神弄鬼吓走拉夫特庞德，吓得他再也不敢来窥探地下遗迹，但对方的反应却有些出乎他们的预料。沙伦静止一秒，默认般问道：“你想说什么？”拉夫特庞德悄然吐了口气，勾勒嘴角道：“经过这么多年的尝试，我想你应该已经明白，是沙图铎家族的后裔是无法帮助你解除封印的，只有和流着图铎伟大血脉的我合作，你才有希望摆脱持续超过2000年的困境。”图铎家族的人知道恶灵的存在，却还是死在了那个房间里。克莱恩疑惑皱眉，抢在沙伦开口前，扯起嗓子，模仿出对方虚幻缥缈的声音：“为什么直到今天才来？”这是无面人非凡能力的分支模拟目标的声音，只要听过就能再现。当然，克莱恩相信自己没法重复真实造物主的呓语和门先生的求救声，这个非凡能力目前还局限于普通人的领域。
沙伦隐蔽侧头，望了他一眼，没有揭穿。拉夫特庞德未曾察觉，呵呵笑道：“因为黑皇帝出现了，命运告诉我，血皇帝的荣光即将再现。这有什么逻辑关系吗？”克莱恩莫名觉得今天的拉夫特庞德比之前更像疯子。他再次用沙伦的声音问道：“黑皇帝？”哈哈，拉夫特庞德笑了一声：“是的，侠盗黑皇帝，他肯定和真正的黑皇帝有密切联系。”我怎么不知道？克莱恩一阵好笑。他想了想，不再开口，放弃了提问的权利。而沙伦不知为什么也保持了沉默。见此情状，拉夫特庞德心中一喜，连忙追问道：“所以你的答案是？”我拒绝。沙伦不带一丝感情的回应。拉夫特压下焦急的情绪，试图在劝说对方。就在这时，他眼睛突得发直，猛然向侧方走了几步，来到还算完好的一面石墙前。克莱恩和沙伦同时察觉到了异常，各自做出了应对。他们一个拔出左轮，瞄准了拉夫特庞德，一个让废墟般的小教堂洒满了绯红的月华。拉夫特庞德看都没看他们，面朝石墙，腰背用力，将脑袋重重砸了上去。咚咚咚，他连撞了3下，额头流血的晕厥了过去。紧接着他又爬了起来，眼睛不知为什么已满是血丝。拉夫特庞德抬起右手，抹了下额头，让掌心尽是鲜血。他伸出舌尖，舔着那猩红的液体，陶醉般说道：“荼毒的血脉，真是美味啊，简直让人沉醉。这会让我的憎恶最大地超过极限，帮助我将封印的边界短暂扩大。”克莱恩的枪口瞄着对方，略显愕然地问道：“遗迹内的恶灵？”拉夫特庞德脸上有一缕缕血液划过，笑得颇为恐怖。“你猜的没错，我之前判断你实力弱小，想污染你的精神，进入你的梦里，蛊惑你来解救我。谁知道，呵呵，你也是一个有秘密的人，不要说的这么直接。”克莱恩下意识瞄了沙伦一眼，发现他毫无异常。“你想做什么？”克莱恩直接反问道。那恶灵叹了口气：“我只是因亚历斯塔荼毒的野心而被残害的无辜者，因为尸体的约束，被困在那个地下遗迹里接近或者超过了2000年。我希望你们帮助我摆脱困境，让我成为自由自在的灵。我发誓，我不会去对付无辜的人。”说到这里，他用满是血丝的眼睛看着沙伦：“你应该是一种途径的怨魂，下一步就是成为半神的关键节点。我不知道你是否有木偶的魔药配方，但我可以帮助你获得，甚至成为你仪式的组成部分。这就是我允诺的报酬。木偶，一种途径的序列，4叫木偶。奇怪的名字。”克莱恩在心里咕哝了一句。恶灵转而望向他：“你同样也有报酬，那是一件足以称得上神奇和珍贵的物品，因为某种程度上的吸引。它的持有者来到了地下宫殿，死在了荼毒后裔们的身旁。这就是他的样子。”说话间，恶灵摊开掌心，让绯红的月华凝成了一幅画面。画面之内有一张正常大小的塔罗牌，上面的形象与其他种类截然不同。坐在战车中的不是王者，而是一个穿着深红长袍的男性祭司。祭司的模样俨然便是罗塞尔·古斯塔夫。这亵渎之牌。克莱恩的目光瞬间移动，看见左上角的星辉凝成了一行文字：序列灵，红祭司。第244章恶灵提供的消息：序列灵，红祭司。这是哪条途径的序列灵？我又知道了一个序列灵的真实名称。当然，前提是恶灵没有撒谎。他说红祭司牌的持有者因为某种程度上的吸引，找到了图铎家族的地下遗迹，结果死在了那个房间里。这应该就是同一途径内非凡特性的聚合定律吧？不，罗塞尔大帝好像提过，晋升高序列后手持对应的亵渎之牌，能微妙感应到后续所需的非凡材料。也就是说，那个封印恶灵的房间内藏着红祭司途径的半神级特性。也许恶灵生前就是这条途径的半神，甚至更强一点。亵渎之牌提供的微妙感应，大概就是基于聚合定律的。克莱恩瞬间想了很多，下意识侧头望了沙伦一眼，看他是什么反应，以此判断他是否知晓亵渎之牌，是否明白序列灵的意义。然而沙伦白到近乎透明的脸庞上没有一点表情的变化，仿佛恶灵展现的只是一张普普通通的塔罗牌。但这反倒说明了一些问题。每一个非凡者初次听说序列灵的时候，
总会下意识去思考它所代表的意思。或许只有观众途径的非凡者，才能看出沙伦小姐细微的肢体语言。克莱恩暗自感叹了一声，见两人同时沉默，那个恶灵深深地看了克莱恩一眼，缓慢让手中的亵渎之牌投影消失。他再次用满是血丝的眼睛望向沙伦，低哑笑道：如果你不愿意变成一种途径的半神，那我可以提供深渊途径的序列4魔药配方。节制的欲望与张扬的恶性一直很切合，不是吗？沙伦没理睬恶灵的反问，不快不慢的扭头看向克莱恩，示意由他来回应。听恶灵的意思，一种途径和深渊途径是可以在高序列互换的相近途径。玫瑰学派和拜血教的外在表现确实颇为相似。克莱恩思索了2秒，望着满脸血污的拉夫特庞德道：那应该怎么解除你的封印？恶灵笑了一声道：很简单，找到索伦、艾因霍恩和梅迪奇家族的直系后裔，分别取得10毫升的血液，可以多一点，不能少。然后将他们和圣水混到一起，撒入我所在的房间。这样一来，封印就解除了。很简单很奇怪的办法，哪怕在神秘学领域内也不多见。为什么必须是索伦、艾因霍恩和梅迪奇家族的直系后裔？后面那个我没听说过。索伦是英蒂斯的前王族，艾因霍恩是福萨克帝国的皇室，两者的共同点是都曾经效忠于特伦索斯特帝国，是第4纪的天使家族，是最后的赢家。但鲁恩的奥古斯都和费内波特的卡斯蒂亚家族也符合这样的条件啊。对了，索伦和艾因霍恩家族还有个共同点，那就是掌握着猎人途径，这就是被挑选的理由。结合前面的情况，猎人途径等于红祭司途径。克莱恩心藏猜测，眉眼是本身疑惑的开口。我知道索伦和艾因霍恩家族，但从未听说过梅迪奇家族。很正常，他们总是喜欢躲在阴影里，他们是被污染的天使，他们建立过一个极端隐秘的组织。恶灵语带轻蔑的笑道，那个组织叫做救赎蔷薇，这名字好熟悉。对了，白银城最新发现的废弃的真实造物主神庙内，某幅壁画的角落就书写着类似的文字，他们怀疑是城邦或者神庙修建者的名称。现在看来，这标志着一个极端隐秘的组织由被污染的天使们建立，他们信奉真实造物主。和极光会有什么关系？克莱恩沉吟片刻道，和真实造物主有关。恶灵默然2秒，低沉反问，你知道救赎蔷薇？偶然听到过克莱恩说着绝对的真话。恶灵想了想，忽然笑着说道，你的秘密比我想象的还要多，我们能不讨论这方面的事情吗？克莱恩控制着自己不去看沙伦的反应，表面淡然而坦荡。恶灵的目光从2人脸上扫过，笑了一声，救赎蔷薇与真实造物主的诞生有着密切的关系，你们绝对无法想象的某些家伙都曾经是救赎蔷薇的成员，只不过后来脱离了这个组织。你们只要能找到信仰真实造物主的组织，并一路追查下去，总能接触到救赎蔷薇。听起来和黄昏隐士会有点像，一个正面一个反面的感觉。克莱恩直觉地做出猜测。见恶灵没有深入介绍救赎蔷薇的想法，他笑笑道，你觉得以我们的实力能完成这样的事情吗？恶灵沉默了几秒道，也许你们可以去冰溪镇碰一碰运气。冰溪镇在哪里？克莱恩连续追问，恶灵却再也不肯透露更多。面对这种情况，克莱恩只好转而问道，第4季的时候，黑皇帝、血皇帝和夜皇是在为序列0的位置争斗吗？恶灵闻言愣了一下，旋即笑道，曾经是，后来不是，在亚历斯塔图铎疯了之后就不是了。亚历斯塔图铎是那位血皇帝？克莱恩寻求着确认。恶灵点了点头，对，血皇帝有且只有一位，那就是亚历斯塔图铎这个疯子。呵呵，图铎家族的后裔们都继承了那疯狂的血脉，平时狡猾奸诈，小心谨慎，关键时刻却容易头脑发热，什么后果都不顾及。恶灵指了指拉夫特庞德的脸庞，他就是一个例子。不过有了这次的教训，他肯定会正常很长一段时间。也不知道他是不是最后一个图铎。亚历斯塔遗留了不少好东西，需要后裔的血脉开启，你们最好不要现在就杀掉他。恶灵顿了顿，低声笑道，好了，等你们帮我解除掉封印，我再和你们讲述我经历过的那些故事，不，更准确的描述是我经历过的那些历史。说到这里，拉夫特庞德的眼睛豁然失去了焦距，他的身体抽搐了几下，软软倒在了地上。沙伦静静看着这一幕，忽然往前踏了一步，呜，风声激荡，
地上的泥土和石块纷纷移动，落入地道，封闭了进口。处理好后续，克莱恩和沙伦离开威廉姆斯街，在沉寂的黑暗里绕行至另一片街区。等克莱恩登上出租马车，沙伦显现身影，坐到了对面。他眼睛一眨不眨地望着克莱恩，嗓音虚幻缥缈地问道：“你会帮他解除封印吗？”“不会。”克莱恩毫不犹豫就做出了回答，旋即反问道：“你呢？”沙伦摇了摇头，表示同样不会。克莱恩暗中松了口气，展露笑容道：“他已经死了2000年左右，现在只是残存的恶灵，消散或者归于灵界才是他应该得到的结局。我的想法是，等我们有了高序列，再联手清除他，给他真正的解脱。虽然红祭司牌、第4纪隐秘历史和恶灵许诺的种种报酬都非常诱人，但克莱恩对他没有丝毫的信任。他的脑海里总是会回想起恶灵的尸体低着脑袋坐在一张高背椅上的场景，回想起对方抬起头后那张满是腐烂痕迹的脸庞。”沙伦嗯了一声，给予必要的回应：“你不是应该反问一句，为什么对成为高序列强者那么有信心吗？”克莱恩忍不住腹诽了一句，而那个问题的答案是：人要善于梦想。克莱恩不再纠结这个话题，转而问道：“怨魂对应的序列4真是木偶？”沙伦点了下头：“你有魔药配方或者非凡材料吗？”克莱恩若有所思地问道。沙伦摇了摇头。克莱恩笑了一声：“我会帮你在我的圈子里留意的。”沙伦语气不变地说道。“谢谢。”克莱恩望了眼窗外，沉吟了一下道：“我即将去南方度假。”讲到这里，他就像面对于尔根律师那样，微笑着开口道：“提前说一声，你和马里奇新年快乐。”沙伦默然2秒，抿了抿嘴唇，用飘忽的嗓音回应道：“新年快乐。”他的身影逐渐淡化，消失在了车厢内。看着祭坛后方的小男孩，听着他略显沙哑的稚嫩声音，戴里克却仿佛面对着最可怕的怪物，险些将手里的飓风之斧劈了出去。在他的常识里，能于纯粹黑暗里生存那么久的绝对不是人类，即使曾经是，那么久以后也肯定不是了。猎魔者克林的眼睛似乎又亮了一些，他握剑的手掌紧了紧，嗓音平和地问道：“你在这里做什么？”自称杰克的黄发小男孩表情略显痛苦地回答道：“我们在寻找主的圣所。”主的圣所？克林追问了一句，对小男孩杰克侧头望向了漆黑的十字架和倒吊的人像。他们告诉我，只要往主目光所示的方向前行，一直前行，就能抵达他的圣所。你还有同伴？克林的眼睛仿佛某种怪物般自行转了一圈，将周围的情况尽数纳入了视线里。他们呢？听到这个问题，小男孩杰克明显愣了一下，突然他按住喉咙，表情茫然里有所扭曲的说道：“我好饿，好饿。”第245章一位古老的血族。好饿。近乎梦呓的话语里，小男孩杰克抬高脑袋，望向戴着赤红手套的约书亚。好饿。他嘴巴一下咧开，一直咧到了耳根位置，白森森的牙齿整整齐齐，略显粘稠的唾液不断外涌。与此同时，他扑了出去，扑向了前方的约书亚，快的原地还留有残破的影像。约书亚虽高度戒备，此时也有点反应不及，他甚至还没看清楚过程，小男孩杰克就扑到了他的面前。咚！淡黄头发的身影似乎撞中了一堵无形的墙壁，停顿在了距离约书亚只有1步的地方。小男孩杰克贴于半空，身上或得涌现出黑中泛红的光芒，滋滋腐蚀起阻挡自身的透明障碍。约书亚和戴里克的身后，猎魔者科林不知什么时候已单膝跪地，将手中涂抹着银灰油膏的直剑插入了地面。紧接着，整个祭坛所在的区域瞬间变亮，像是洒满了最纯粹的晨曦。科林猛然拔剑，身影诡异分裂，化成重重叠叠的残像分布于祭坛四周。那每一道身影同时抬起了手中的剑，与附近的晨曦结合，绽放出明亮的光辉。嗖嗖嗖，一柄柄直剑刺出，晨曦的光芒蜂拥汇聚，从四面八方将小男孩杰克围在了中间。太阳升起般的灿烂中，透着黑与红的身影迅速蒸发，泯灭在了风暴式的攻击里。祭坛所在的地下大厅内，光彩变得异常明亮，照得戴里克伯格忍不住闭上了眼睛。他猛地晃了个神，从沉睡里醒来，看见了面前静静燃烧的火堆和静止守卫着营地的队员。盘腿坐在一根石柱旁的猎魔者科林睁开眼睛，沉声说道：“50次闪电后出发。”听到这句话，戴里克抬头望向天空，发现闪电的频率还未明显提升，
黑暗依旧是这片大地的主宰。想到即将抵达的城邦，想到那座堕落造物主的神庙，他就难以遏制的有些紧张。花费一定的时间平复心情后，戴里克快速进食，找回了战斗的状态。不知道在那座神庙里会发生什么事情，他握着飓风之斧，来到了队伍的中段。营地内，蒙着薄薄兽皮的灯笼相继被点亮。明斯克街15号，克莱恩烧好热水，调和温度，舒服的泡了个澡。带着沐浴后的懒散，他逆走4步，进入灰雾之上，打算用占卜的办法对恶灵之事做一次确认。寂静无声的古老宫殿内，克莱恩后靠住椅背，认真思考起该选择什么占卜方法，该怎么设计占卜语句的问题。这必须符合神秘学原则，不能涉及细分排除，且必须有足够的信息。短暂的静止后，克莱恩前倾身体，具现出纸笔，写下了想要确认的内容。遗迹内的恶灵对我和沙伦抱有强烈的恶意，解下左腕的灵摆。克莱恩单手持握，开始冥想，反复的低念后，他睁开眼睛，看向前方。这一次，黄水晶吊坠在疯狂的做顺时针旋转，这表明那个恶灵的恶意比克莱恩原本以为的还要强烈。当时我和沙伦小姐的灵性直觉都没什么异常，那恶灵也是干扰占卜和预言的强者啊！呵呵，他肯定想不到，我们一个节制欲望，不会被贪婪蒙蔽眼睛，一个经历过太多的事情，知道什么叫与虎谋皮。克莱恩感叹一声，返回现实世界，躺入了睡床。可惜太阳胸针带来的炎热只是心理上的感受，不能温暖被窝。临睡前，他闭上眼睛，遗憾想到大桥南区月季花街丰收教堂。埃姆林·怀特擦拭好最后一张椅子，直起身体，迫不及待地对乌特拉夫斯基神父道：“我做完今天的事情了。该死的老头子，不要再临时起意让我抄写圣典。”埃姆林下意识在心里祈祷了一句，而他祈祷的对象已不知不觉从月亮变成了大地母神。乌特拉夫斯基神父站在那里，趁的吸血鬼就像一个小孩。他微笑说道：“你最近已经能体会到带着奉献精神和感恩之心劳动的快乐与放松了。回去吧，静静地感受生命本身的脉动，以及由此而来的纯粹喜悦。我没有。”埃姆林条件反射般否定道。乌特拉夫斯基神父笑容慈和地看了他一眼，什么也没说，转过身体，找了个位置坐下，开始每晚固定的祈祷。埃姆林·怀特嘴唇翕动，欲要反驳，但最终还是没有开口，默默离开了丰收教堂，并习惯性的顺手拉拢了大门。回到当前的住所，他发现房屋内一片冷清，父母都不见了踪影。目睹这一幕，他才想起今晚有一个贝克兰德地区的血族聚会。那些家伙真是有失体面，作为高贵的血族就应该好好的睡在棺材里，或者待在自己的房间内，为什么要模仿人类举行各种各样的聚会，甚至还要跳舞？埃姆林鄙视的低语了2句，说着说着，他摸了下肚子，吞了口唾沫，决定换上衣物去参加聚会。奥德拉一家真是让人羡慕啊，竟然有纯粹的人类合作伙伴，开了好几家医院，每天都有新鲜的血液，想什么时候喝就什么时候喝，想喝多少就喝多少。埃姆林戴上高高的黑色礼帽，脚步飞快地走出了家门。西区一栋灯火通明的别墅型房屋内，埃姆林端起装着猩红液体的玻璃杯，饥渴地喝了一口，果然是挑选过的。他半闭眼睛，由衷赞叹。此时舞池内，一位位俊男美女在浪漫的音乐声里相拥着起舞，时而转圈，时而漫步。这有什么意思？埃姆林站至2楼栏杆边缘，俯视着下方的同族。作为全世界最大的都市，贝克兰德生活着不少吸血鬼，他们隐藏于各行各业，彻彻底底地融入了人类社会。至于那些克制不住本身破坏和嗜血欲望的家伙，不是被送去了深山里的古堡，就是在内部遭提前解决，以免职业者、代法者等官方非凡组织找到线索。埃姆林看着那些越夜越精神的同族，愈发觉得和他们没有共同的语言。就在这时，今晚宴会的主人卡西米奥德拉端着酒杯走了过来，微笑问道：“喜欢今晚的酒吗？”当然，他的主人足够年轻，拥有不错的活力。埃姆林挺直腰背，摆出高贵的姿态。仅从外表看，卡西米奥德拉是个很有气质的中年绅士，但埃姆林知道他已经超过了200岁，曾经在英蒂斯见证过罗塞尔大帝统治下的英蒂斯，后来因活得太久，
怕被邻居们发现不对，才搬到了鲁恩。听到埃姆林的赞誉，他笑笑道：“是的，他的主人是位年轻的女郎，被窃贼刺伤，险些失去生命。幸运的是，他遇上了我，而这是他为康复所付出的必要代价。你可以品尝下那边，还有那边的酒，他们的主人分别来自拜朗和费内波特，有不一样的风味。费内波特，母神啊，那里的人类是如此喜欢辣椒，以至于血液都带着点让我无法忍受的辛辣。母神啊！”埃姆林说着说着忽然停顿，表情瞬间呆滞。卡西米嘴角抽动了一下，装作什么也没听到。尴尬的安静里，他清了清喉咙道：“埃姆林，那只是你的错觉。对了，我的祖父想见你。你的祖父？”埃姆林先是一愣，旋即睁大眼睛道：“尼拜斯大人。”尼拜斯奥德拉是位活跃于第4纪的强大血族，但漫长的岁月已经让他的生命变得腐朽，不得不长期躺在阴冷的棺材里沉睡。卡西米郑重点头。是的，说完，他转身走向了2楼另一处阶梯，没有考虑过埃姆林不同意的可能。埃姆林有些局促和不安地跟在后面，瞎想着尼拜斯大人召见自己的目的。难道他终于想明白了血族的荣誉更加重要，决定帮我去除乌特拉夫斯基神父的心理暗示？走着走着，埃姆林怀特产生了强烈的希望。沿着楼梯来到地下区域后，埃姆林怀特经过几道密门，进入了一个宽敞的灰色大厅。大厅的中央摆着一具黑铁打造般的沉重棺柩，上面会刻有诸多象征符号和魔法标识。卡西米奥德拉汇报了一声后，那棺柩内缓缓传出一道沉厚苍老的声音：“埃姆林怀特，你知道我为什么要召见你吗？”“尊敬的尼拜斯大人，我想您是打算帮我去除心理暗示。”埃姆林毫不犹豫就回应道。地下大厅内短暂变得静默，过了好几秒，躺在棺材内的尼拜斯奥德拉才呵呵笑道：“这是目的之一，但不是由我来帮助你。我刚从一场漫长的梦境里醒来，因为得到了始祖的启示。始祖，他复苏了。”惊喜出生的不是埃姆林，而是卡西米奥德拉。大灾变之后，始祖不是只在某些大事上才给予回应吗？埃姆林听得迷惑不解。不，还没有。尼拜斯低沉说道：“始祖告诉我，末日已经很近，我们必须为此做好准备。而你，埃姆林怀特，在始祖的启示里是几个关键之一。末日？”卡西米愕然反问，而埃姆林却只有一个想法：我，埃姆林怀特，既然被始祖提到了，我是血族度过末日的关键。尼拜斯没去理睬孙子的疑问，继续说道：“埃姆林怀特，我现在交给你一件事情。”您讲。埃姆林觉得自己真是太谦虚了，听到刚才的话语后，面对尼拜斯大人依然没有产生傲慢的情绪。尼拜斯奥德拉语气严肃地说道：“找机会向愚者祈祷啊！”埃姆林怀疑自己听错了。尼拜斯低沉补充道：“就是最近才有尊名流传开来的愚者。”